华人之光许中强博士与萧俊雄博士联手创办 Impex Labs， 致力于学名药以及品牌药的开发商品化。Impex 1999年起在 Nasdaq 正式上市，展开新的里程碑。执行长许中强还在2009年8月24号应邀到 Nasdaq 纽约总部主持当天开市的敲钟仪式，写下光荣的一页。我们就觉得说，最好的方式还是用技术，因为我们的技术还是可能会比大部分都要来得好。结果这条路是走对了，越难做越好，越没有人能够跟我们竞争的越好。马英九总统2010年出访过境美国时，首度公开的行程就是到矽谷 Impex 参观。马总统期勉许中强博士以 Impex 的经验协助台湾发展生技。早在2007年，爱台湾的许中强博士就响应生技起飞方案返台投资，在竹科设立益邦制药。刚开始只是想到说要到亚洲去，我最后的结论还是台湾是最好了。第一个啊，台湾人很聪明，然后非常肯干；另外一个就是说环境，台湾的那个对那个外国人进到台湾去投资的环境，我想都比那个印度跟中国大陆要来得好。对我来说，就品质比什么都重要。这是 Impex 在海外所设立的第一个生产基地，台湾厂未来将成为 Impex 全球研发和生产中心，总部则是设在矽谷。许中强博士返台投资，为台湾生技制药注入了新动力。许博士的火车头效应驱动了台湾生技产业成功接轨国际。